everybody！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脑子不大脑子都比你们聪明的开箱超人。今天要给大家带来一款解压玩具，不是疯狂旋转的指尖陀螺，也不是砰叽砰叽的史莱姆，更不是高潮迭起的小棒棒，是什么呢？其实我这个人平时特别喜欢抓住一个人的脸，然后帮他把青春无敌美丽豆挤出来，里头那种分泌物和声音扑叽流出来那种感觉的时候，我整个人是非常兴奋的，而且我感觉我的灵魂得到了升华。我操！今天给大家带来的这款就是Pong It Tlemday， 这个一款解压海绵。好，我们现在看它，哇哦，迫不及待打开了它呢。哇，好黏，好黏，好黏，哎，好黏！哇，这不就是海绵宝宝吗？海绵宝宝，你怎么了，海绵宝宝？海绵宝宝！就是这款平平无奇的海绵啦，它的质感呢和人肉非常像，感觉在抚摸着另一个人的皮肤，吃在嘴里一点怪味都没有。我在网上买的时候，他说是无毒无害的，所以说你随便舔，然后随便的抚摸都是没有任何关系的。这款解压玩具到底是怎么解压呢？我就给大家首先来实验一下。大家有看到它上面的这些小孔孔吗？其实这就是你的毛囊，然后发炎之后得的闭塞的一个小痘痘。哇！哇，看这是什么？哇，真的是好刺！哇，这个太爽了吧！哇，没什么怪味。我们来挤第三个，哇，然后第四个，哇，舒服，哇，真的是舒服。哇，想吃吗？来，摄影老师想吃吗？来，吃吗？哇，你看我有多少的浓。那个声音，我操！这一款呢解压玩具真的是深得我心，然后呢把这么好玩的乐趣呢分享给大家，转发评论抽一名小伙伴送一款原味的这个解压海绵解压神器。好，收工。你别拍，你走开，你别拍，送给粉丝啊，我把它填回去。